中了中了！哎，手持透抽大咬啊！哈哈哈哈哈！三十尾我就好呀咯！哇！哦，嘿嘿，小可爱！哇，这只很咬啊，这只隐形透抽。不会，哎，放下去几秒就咬了，要不要买？不卷啊！哎，手持透抽，要测试哦，来测试这个雅马西达的新布卷啊！哎呦，可以呀！哦，哎，有感觉，有感觉。边流蛮强的，然后呢，掉船边呐、哎呦呀，手持透抽，哎呦，哦，很凶哎，看几条，我是用2门，哎，嘿嘿，这个新色开湖啦！嘿，大只的嘞！嘿嘿，哈哈哈！又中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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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中了，中了！最近都吃比较浅啊，浅，然后亮色系的为主。不错，继续。吃10米左右。又来啦，第5只了啊！哦吼吼，舒服，继续。终于！有7条了。这嘛有钓去，这嘛有钓。哇，3只4只，哇！好呀喽！哇！老板中鱼了。活饵，我们的嘞。
等待中。这就是两样情啊。差不到几个杆子的距离。它咬我没有咬啊。怪怪的。哎呦，对哦。10几斤的哦，肥的嘞。哇，跟老板一样胖。哦，厉害厉害嘞。哦，人中鱼了。哈哈。到，小小，啊，我的怎么都没在动呢？来了，大大的，哦，大嘞，喂，过去。哎，毛毛的嘞，可以，哇，很肥呢，跟人不符，啊，跟老板，哈哈哈哈，嘿嘿嘿。帅不帅？是不是？天才小钓手，走，中鱼啦！哇，阿龙也中了啊！都吹！哎呀，阿龙的跑掉了。这颗看它控1200，舒服啊！哇哟，哎呦，这只的。啊，老板那无喊无。哎呦喂！小啊，这只的啦，上。无呢，加掉，靠腰加多，我加多。哟，哦，歹势哦。好啦。
掉。20斤。好。不是胖哦，在那边哦，先用下。哦。你看嘛，够危险。哦。带你去啃。香蕉啊！哇！谁家的小孩这么厉害啊？哇！过来！好，走啊，袂当去。紧急事态！哇！全部都是10几斤的红干呐、我大摇，摇了连续几个小时了，3个小时有没有？有吗？哇，神奇小朗朗，看到了没有？好羡慕啊！老板钓的啦，你看好强哦。没有周瑜这么小。